来了一辆皮卡啊，马上开诊。没问题，哪个的刹不住啊？人都会开始晒脱皮。他这不得换天嘛的？那换天就。我从这里下去，跟着他一起下。要不先12子交叉住，12步交叉住，要不10才交叉住。看你龟这车显化怎么样？往12步交叉住。基本挨到。好好。哇，可以哦！哇！五个 ABS 最好是8迈式。老司机还是老司机啊！这个方向盘稳的是刚刚好。